中方已经多次表明，中国民用无人飞艇飘入美国上空，完全是一起由不可抗力导致的意外偶发事件。美方在没有任何证据的情况下，就将中国民用无人飞艇污蔑为间谍气球，并滥用武力，公然违反芝加哥公约义务和多项国际法基本原则。美方从打捞残骸再到碎片分析，完全是单方面的暗箱操作。 中方早已通过领事保护途径明确要求美方通报进展，但美方拒不回应。同许多方面一样，中方不得不对所谓调查的独立性、公开性、透明性提出强烈质疑。这样的调查又有什么公信力？美方对飞艇事件的立场早已预设，完全为国内政治所绑架，完全服务于对华遏制打压战略。 如同拜登总统早就于2月1日下令武力击落飞艇一样，所谓调查报告，是不是也早已炮制好了？报告里的所谓结论，不外乎就是重复美方这些天经常散布的不实之词和无端的指控。这样的报告，除了用于对华诋毁攻击，还能有什么价值？